咳嗽3周都没好，当心拖成大问题。记住，简单一招，药店不一定推荐，但医生经常用。如果你咳嗽总是不见好，总觉得嗓子干痒，痰又少又黏，好不容易咳出来还带着血丝，晚上咳得更厉害，还总感觉手心脚心发热，心里烦躁，而且舌苔变少，舌头发红。在中医看来，长期咳嗽可能让肺经不断被消耗，进而导致肺阴亏虚。拖着不重视，还有可能发展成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，甚至肺气肿。这个时候光止咳不够，关键在补肺。可以记住一个中成药虫草川贝膏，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补肺肾、益精气；川贝母枇杷叶可以清热化痰；蜂蜜可以润肺止咳，适合阴虚久咳和痰热咳嗽的朋友长期调理，而且成分温和，家里老人也能放心使用。日常还要适当多喝水，不吃辛辣刺激生冷的食物，戒掉烟酒。室内空气干燥的时候，可以适当使用加湿器。咳嗽严重的时候，要尽量避免大声说话，避免过度用嗓。你都了解了吗？